所有观众朋友来看这新闻，讲到这中国西藏含尼泊尔交界的喜马拉雅山区，早起发生规模7.1的大地震，这北印度含尼泊尔拢真摇。目前西藏地区已经传出上报有53个人死亡，62人受伤，上千间厝受损。也那这救援人员继续伫咧搜救当中。 监视器画面显示，西藏瓦近尼泊尔的喜马拉雅山区地震的时阵，地面跳甲愈来愈大力，超市货架顶的物件一直落来，人赶紧走出去。尼泊尔首都加德满都嘛当感受到明显摇撼，民众拢走去户外架露台查看。根据中国媒体报道，早起9点左右，西藏日喀则市定日关附近发生规模6.8、深度敢若10公里的强烈地震。美国地质中心所测定的规模达到7.1，大力摇撼造成当地上千 栋厝毁损甲倒去，至少上100人伤亡。隔壁的拉珠关嘛是同款，市区商店街路拢会当看到规涂骹的喙石啊，抑个有车桥石头结着。哇，这饭店都塌了，怎么吃吧？拉珠民众有翕到山区道路嘛出现路石，车要通过真危险。学校运动场有真侪学生囡仔就地避难，还有真侪台警车甲车辆赶往现场救援。 目前，国务院抗震救灾指挥部办公室、应急管理部已启动地震3级应急响应，并派出工作组赶赴震区指导抗震救灾工作。根据报道，定日关平均海拔4500公尺，全关人口差不多62000人，是西藏人口上侪的边境大关。这样周围20公里范围内，差不多住6900人。强烈地震发生了后，当地佫发生真侪届地震尾，上大规模达到4.4。根据气象资料，当地日时的温度差不多摄氏 0度至7度，不过到暗时会降到零下18度，无厝通住，而且被逼离开家园的民众，目前真需要穿会少的衫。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已经下令全力展开人员搜救，好化安置受灾民众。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。